今日 NBA 季后赛备受瞩目的一场比赛在洛杉矶开打，由快船主场对战独行侠。本场比赛伦纳德缺席，由3巨头独自带队。比赛一开场，快船这边进入状态比较早，只用了5分钟就打了一波16比9完美开局。随后哈登更是连得11分结束首节。第二节比赛，快船防守强度上升，独行侠全队手感全无，单节只有8分入账。半场独行侠只得到30分，刷新了队史季后赛半场得分最低纪录。哈登全场出战39分钟，投篮17投8中，3分11投6中，砍下全场最高的28分2板8助2帽，投篮命中率47%，三分命中率55%。毫无疑问，今天的哈登才是球迷们最愿意看到的哈登。当人们都以为哈登会再一次拉胯时，登哥用场上的表现向我们证明了，这一次我们不一样。全场比赛，哈登不仅带领快船打出了良好开局，哈登半场就砍下20分，并且在下半场，每当独行侠反扑时，登哥都能站出来给予回应，组织端也非常出色。祖巴茨全场17投10中，砍下20分15篮板1助攻1盖帽的豪华大号2双，正15全场最高正负值，以一己之力打爆了独行侠内线。今天这一战堪称祖巴茨季后赛生涯最好的一场比赛，攻防两端都十分出色。要知道，独行侠首发华盛顿、加福泽、琼斯3人加起来才得到14分7篮板。今天祖巴茨也是快船能获胜的另一大因素。赛后面对采访，祖巴茨说道：“当我上场的时候，我会试着在内线惩罚对手，我想要为这支球队做最好的自己。”这一战彻底打出了自信。上半场只得到30分的独行侠在下半场发起猛烈反扑，欧文第3节更是单节8中8狂砍20，可是无奈由于上半场坑太大，最终功亏一篑。系列赛才刚刚开始，留给独行侠调整的机会还有很多。我依然相信本轮系列赛将会十分漫长。对此大家有什么看法？欢迎在留言区评论。